声的朋友来说，德云社的班主郭德纲说过一些大家耳熟能详的名言，或者说是郭德纲自己的相声理念。这些话被德云社的粉丝奉为圭臬，甚至当作是真理一样看待。可是这几天中国艺术报发文，以关于相声这些都是谣言为题目，对郭德纲说过的话引起了大家的热议。在这篇关于相声这些都是谣言一文中，作者重点驳斥了以下观点：相声就是为了搞笑，相声不是教育人的，低俗是相声本质，相声就是老百姓一听一乐的玩意儿，不俗给谁听，能卖票才算成功，商演是检验艺术质量的标准。这些言论立马有人联想到了郭德纲，而近段时间的曲艺会议更是拉动了相声爱好者的心弦。其中作为曲艺代表的姜昆、李菁也在会上发言，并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相声圈的饭圈文化同样严重，一些艺人怂恿粉丝攻击谩骂其他艺人。另外，姜昆对相声圈久治不愈的低俗现象再次发声，他表示三俗问题比较隐蔽，要想根除还需艺人综合素养的提升。我们要把那些媚俗的、低俗的、庸俗的东西也要在我们自己演出的这个节目当中、作品当中和我们自己的作风当中要把它铲除掉，这样你才成为一个合格的这样一个文艺工作者。对此，有网友评价道，看到德云社混得风生水起，有些人开始嫉妒，打着反三俗的幌子来压制德云社。主流倒不俗气，这些年你们相声演员出了几个作品，相声都被你们搞得快销声匿迹了。把相声赋予这么多功能，又是教育又是价值观输出，最终搞得相声不伦不类，非得把相声搞死才算完吗？你既然提出了这么多要求，你倒搞个咸淡见衣、寓教于乐的作品出来呀。相声曾经的低谷自然有很多外界的因素，但是相声界很多人保守自大，不知道变革和进取则是最根本的原因。郭麒麟曾说过一个观点，现在的相声行业是虚假繁荣。郭少班主的话并不是随口说说，这也是他的有感而发。如今老艺术家都上了年纪，大多都已经隐退，很少看到他们再出现在相声的舞台上。现在的相声舞台上更多的是年轻的面孔，而且相声演员也不仅仅局限于相声这一方小小的舞台。前有岳云鹏拍电影，后有张云雷发专辑，德云社为相声这项传统艺术注入了新的活力。经过近些年的发展，民营相声团体确实发展迅猛，其势头和影响力一度盖过了拥有话语权的主流相声界，尤其是以德云社为代表，近些年更是几乎垄断了整个相声市场，他们的作品也确实得到了众多观众的支持，但他们却始终没有得到主流相声同行们的认可。对于大家给予郭德纲的关于拯救了相声、振兴了相声这些赞美之词，郭德纲本人并不认同。他曾经坦言，不要把我捧得这么高，我只是一个普普通通说相声的，我也不想当什么大艺术家，什么什么什么领导，要管多少人，我只想说好相声，仅此而已。郭德纲认为，只要在舞台上、画面上用中国话说出来的包袱，观众笑了，那就是相声。郭德纲更进一步认为，无论是电影、京剧还是评剧、昆曲，只要观众因为剧词笑了，那么相声就在里边。郭德纲认为，传统相声经过几百年，无数位相声大师的总结提炼，所有的语言中幽默的部分、让人笑的技巧都已经提炼了出来，这个是一定要继承的。与此同时，相声不能刻板的全盘接受，很多在当时是流行时尚的内容，到今天已经过时了，
这个是一定要加入当下时尚的东西。郭德纲认为，之所以相声行业给人的感觉是矛盾重重，是因为相声演员遇到矛盾，总是摆到桌面上来谈，在商量的过程中，总是会有非常尖锐的不同点出现，所以才给人这种印象。在接受媒体专访时，郭德纲反复强调一个问题，那就是没有相声的基本功是说不好相声的，单凭一腔热血和爱好是不适合说相声的，否则就是诈骗。喜欢听郭德纲相声的观众应该很熟悉这句话了，他创建的德云社开创了一种相声的闭环经营模式，小剧场到专场，专场到商演，商演到电视综艺到电影，然后回到小剧场。岳云鹏等新人的出现也证实了操作可行，德云社凭一己之力就帮他们完成了学员到相声艺人再到演员的角色转变。所以说他在相声界不是一个外行，群众的眼光是雪亮的，时间会证明一切。